我认为台湾的年轻人必须要过来看一看，因为台湾的市场小，不管是从这个人文方面、语言方面，还是市场的结构方面，都跟台湾非常的相似。那在这个市场里面呢，绝对是14亿人口的市场。我希望台湾的同胞，尤其是台湾的年轻人，不要一直固执的在这个台湾的这个本地创业，因为在那里创业太辛苦了，那个几乎是一种躺平的市场。那如果台湾的年轻人可以到中国大陆来，我相信可以跟这里的年轻人在大学里面，包括我现在的我们在浙江大学以及上海大学的合作，那边的年轻人，非常希望可以跟这个台湾的有优势的方面，比如说服务业以及这个硬件方面的优势来合作。那这样子就可以两岸一起来创造一些新的产品、新的服务、新的市场。